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的 Awesome 第一眼。那今天呢，跟大家一起来看看上周刚刚面世的这双国产品牌 EQLZ 推出的全新篮球鞋247。那这双鞋呢，也是 Aaron Cooper 在加入了 EQLZ 之后呢，主导设计的第一款篮球鞋啊。这哥们儿在运动鞋设计领域打拼的年头啊，可能已经跟我年龄差不多了。那我们早先对他的专访中呢，也能充分的感受到他非常丰富的这个经验。老规矩，我们先来看看这双247纸面上的一些用料啊、配置什么的。整体呢，采用了一个高帮袜套式的这个鞋型，然后用一体织的编织袜套呢，搭配一圈真皮的包围，就组成了这整个鞋面了。那来到中底呢，整体是一个 EVA 的框架，然后内外侧再加上一个这个8字形的 TPU 的硬质的外壳，里面内嵌的呢就是一个全掌的 Papex 超临界发泡的材质。这个材料呢，在外底前掌的这个小开窗里面啊，是可以直接看到摸到它的。外底纹路的布局呢，主要来自于对于足部形态的一个仿生设计啊。那主要的区域呢，都是这种一颗一颗的菱形的纹理。那这里就要提到一个很重要的灵感来源啊，就是鲨鱼。外底的纹路呢，就参考了鲨鱼皮肤的一个结构状态。所以你如果这样平着看它的话，你会发现啊，这个外底的菱形颗粒啊，它不是完全平整的，它中间呢是凹陷下去的。所以呢，你看起来很像是有很多细齿的一个橡胶的刷子一样。那我之前呢，也已经穿着这双鞋打了一次2个小时的室内地板全场的比赛。那大家从外底的污渍灰尘呢，也能大概感觉得到这个场地的状况啊，就是属于那种呢比较常规，没有说保养的非常好。但实际体验下来呢，这片外底纹路的抓地效果还是比较优秀的，基本上没有出现任何打滑，或者说让我觉得有可能打滑的情况。安全感还是非常足的。那耐磨方面呢，就像我刚才说的嘛，因为我只打了一次地板场，目前是没有任何的磨损出现的。但是对于外场的选手来说呢，可能参考价值就没有那么高了。那看完了这些纸面上的配置呢，我们再来说说实际的一个体验。那这就不得不提到 EQLZ 对这双鞋提出的一个概念了，也是它的名字，就是247。那么是不是真的有一双篮球鞋可以24×7全天候的去穿着呢？我觉得吧，在现实生活当中呢，显然是没太有必要的。但它在概念层面呢，是有一点意思的。那我们大概呢都经历过买了一双新鞋，干什么都穿的那个学生时代，对吧？或许呢现在的学生们条件好了很多，不需要那么夸张了，但是倒也不至于说一天要换一双鞋吧。那连着几天呢，穿同一双自己很喜欢的鞋去上学，然后下课之后呢，3、5成群的去打会儿篮球，我觉得这样的场景应该还是非常非常普遍的。那甚至延伸到很多成年人的生活也还是这样的。那想要满足这样的使用场景的话，需要这双球鞋做到什么呢？那我认为呢就是2点。第一，它要足够好看，让人想要穿它；第二，它要足够的舒适，让人能够穿它。在视觉设计层面呢 ，Aaron Cooper 的功力可以说是相当了得的了。他通过对于足部结构的研究和理解啊，来塑造这双鞋的一个外形。那我在回看打球照片的时候呢，就会觉得它穿在脚上的时候，给人的感觉不是那种很炸、很吸睛，但是呢是非常和谐和自然的。另外呢，这种去 logo 化的设计啊，然后加上尽量少的这种比较流动的线条，然后大块面，而且比较简单基础的一个配色呢，还有不同材料之间的这种组合啊，都会让这个鞋子呢穿在脚上看起来要比单独放在那里要更加的好看和更高级一些。那第2点呢就是舒适了，那这也是247的一个亮点之一啊。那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啊，它的鞋底整体来说还是比较平的，并没有说采用当下比较流行的那种滚动感啊和推进感很强的设计。那样的设计呢，强调的是球场上面瞬间的一个爆发，也非常的棒，没什么问题。但是我认为呢，不是很符合247的一个概念。那毕竟那么激进的球鞋，你是很难一直想要穿着它的。前后掌的中底和外底呢，都外扩的非常的明显啊。那整体的稳定性还是非常到位的。穿进去之后呢，你能明显的感觉到足弓也是有支撑的，但是不会非常的突出。整个前掌的鞋内空间是很充足的。我个人呢是比较窄的一个脚型，所以会觉得鞋头呢没有那么贴合我的脚型。当然呢，好处就是对于不同脚型的一个适配啊会更广泛一些，也不会让你穿起来呢觉得脚的这个压力很大。当然了，像我一样的这个瘦脚呢，也不必担心包裹是不够的啊。那它中后段的这个真皮的包围呢，内收的还是很好，然后贴合脚型的状态还是很到位的。因为它的鞋垫呢布满了这种防滑的颗粒，大家应该能理解。防滑颗粒，
所以呢，在实战过程当中呢，也没有出现任何鞋内这个滑动啊这种打滑的问题啊。总的来说，247呢是一双适配人群相当广泛，然后足够舒适，也足够好看到让你打球啊或者日常都会想要穿一穿的这样的一双鞋子。我现在真的觉得，不是所有人都需要也都能承受那种追求推进啊、追求极致的球鞋的。那对于大部分篮球爱好者啊，普通的篮球爱好者，尤其是像受过一些伤啊，或者说年龄越来越大啊的朋友们来说呢，能舒服并且有安全感的延长自己打球的年限，我认为啊才是最重要的。那么247有没有什么不足呢？当然是有的。那这个世界上哪里有完美的球鞋嘛，对吧？那从我个人的角度出发呢，以我的体重和腿部的力量来说，我会觉得247的中底啊稍稍的有一些肉。或者说呢，有一些过软，那可能更有力量的朋友啊，能够更好的发挥它的中底性能。然后真皮的这个包围嘛，你看这个位置，穿一次就肯定会出褶的，这个是没有办法避免的啊。可能会有一些朋友比较介意这个问题。那再有一个呢，就是目前没有问题，但是我有一点害怕的，就是它的这个鞋带孔啊，它是跟鞋面一样的一体编织出来的。它在使劲你这样束紧鞋带的时候啊，你总是会觉得它感觉会撕裂。不过当然了，目前是没有出现任何撕裂问题的，只是让人看起来会有那么一点没有安全感。最后啊，还有一个话题，也是我很想在今天的节目里面呢跟大家讨论一下的，就是这个247在刚刚曝光的时候呢，网络上啊又毫不意外的出现了大量的为它找爹的一个行为。那对于 EQLZ 这样一个尚且比较年轻的国产品牌来说啊，那发布一个新的产品被质疑啊，被强行的找爹呀，我是一点都不意外的。那不然怎么能显得他们很懂呢，对吧？比如说呢，看到鞋面有这种菱形的编织纹路和大块面这种分色的设计呢，就说它像 A1 了，对吧？然后有高帮的袜套，就说它像 Hyperdunk 了。我觉得你但凡是亲眼看过这几双鞋，都不至于说出这样的话来。当然了，这其中呢也有一些比较让人能够理解的一些说法，比如说这个外底像 Kobe 9。那更懂一点的呢，说这个中底流线的这个线条啊，像是 Air Pippen 2。我怎么理解这件事情呢？首先啊，这个外底的纹路啊，你把这个247和 Kobe 9你放到一起，你就会发现啊，它除了整体的理念都是足底仿生以外啊，两双鞋一个是点阵，一个是线条，逻辑完全都是不一样的。况且说啊，这个对于足部的仿生啊，一直以来就是各种球鞋设计师最为常用的设计方式，也是一个研究方向之一啊。球鞋去仿生脚，这太合理了吧，对吧？那你多看一些 Aaron Cooper 过去30年间的各种设计手稿啊，以及成品的话，你就很容易发现啊，仿生也是贯穿在他整个设计生涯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脉络。那像 Air Pippen 就更好理解了吧？那这双鞋本来就是 Aaron Cooper 自己的作品啊，那作品就脱胎于设计师对于设计的理解。那同一个人呢，时隔20多年做出有部分类似元素的产品，这很让人意外吗？很让人想不通吗？那给新鞋找爹的这个行为啊，我觉得呢也谈不上什么大是大非啊、对错这种原则性问题啊，只是在我看来呢，爱干这种事情的人，他既不懂球鞋，也不懂设计。那帮助我们本土品牌成长的方式呢，显然不是在网络上去找存在感，随便骂一骂、喷一喷。那 EQLZ 呢，也在线下开了不少实体店铺了，鞋子嘛，在店里也都有的。那哪天你逛街的时候呢，路过进去呢，可以看一看，拿一双鞋拿起来摸一摸，体验一下。那即便不买呢，我相信或许你也会有不一样的感受。OK， 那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拜拜。